Hello， 七夕快乐呀！今天我们花200，看能开出多少的肉。让我们看值不值哈。准备好了吗？这是一个六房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房两房三房四房还有两房，哇，这也很大，快看！这个榴莲超级值。我们拍个封面。哦，太大。200块钱开出这么多的，你们说值不值？